Hello，大家好，这期视频领大家看一看印度的小孩子。我觉得印度的小孩都长得超级漂亮的，你看这个我觉得很漂亮，之前给大家拍过。然后还有这边有一个小孩，他怎么躺地上了？他不让我拍，他躺在地上。看来孩子躺在地上是哪个国家的孩子都这样。然后这个小男孩是提亚的小同学，他叫 Vision， 我可是记了一个星期才记住他的名字，印度的名字对我来说太难了。然后那个是带着他的保姆小阿姨，我老公说这个小区里面的佣人跟那个住户，主人是一样多的，每个家庭至少都有两个佣人，一个是照顾孩子的，一个是打扫卫生的，看这些孩子。然后在印度你经常会看见小孩子是光头的情况，但是其实这个并不是因为夏天太热了所以给他剃光头，而是印度一个很重要的仪式，我之前应该跟大家说过，就是剃头发，第一次剃头发是很重要的一个仪式。那个孩子应该是刚办完这个剪头发的仪式，这是一个小宝宝，你看他的侧面也我觉得跟阿优还有点像。这个小宝宝有的时候形象就是我的阿优呢，就是鼻子小一点，鼻子小了一点。好，下面我看要给大家看的这个小姑娘是我觉得是我见过的所有印度小姑娘里面最让我惊艳的一个，我觉得长得特别的艳，特别的漂亮。开始的时候我以为她化了妆，后来发现就是没有，就是这个站着推小孩子的这个黄色衣服的这个小姑娘，后来我发现她并没有化妆，她长得就是很浓艳。后来我让阿言看，阿言觉得他就长得很普通，他觉得瘦瘦小孩都这样，可是对我来说我觉得他长在我的审美上，我觉得他实在是太漂亮了，特别惊艳。然后呢，提亚的班级里的小朋友呢也是长得特别漂亮，我感觉这个年龄段的所有好看的小孩子都在他们班级里面了。上次给大家拍过有一个小提亚，跟提亚一样名字的，然后还有别的小朋友，我觉得个顶个的漂亮，好养眼呀。哪天看着这些小朋友，我觉得这个老师应该是很幸福吧，这小孩子们真的很养眼。每次看他们呢，我都忍不住的多看几眼，然后想一直盯着他们看，看完之后心情就很舒服的那种。这个小朋友叫安奈亚，他是提亚在印度的第一个小同学，最好的好朋友，天天吵吵要去人家玩，我们还一次都没去过呢。晚上带孩子玩完滑梯呢，就过来买点菜。好久没买水果了。这是我们家楼下的小区里面的一个小超市，感觉还挺干净整齐的，比我想象中的干净的多。洋葱土豆是印度必备的嘛，所以很大一块放在那儿。然后晚上来太晚了，这个菜都已经快没了。看印度人主要都是吃瓜果类的，他们大部分的菜叶很少。我们再买一点菜吧，凑合买一点。但发现这边有芋头，我觉得这边小芋头也是真的很好吃。我的小茄子长得圆圆的，这是秋葵，秋葵很便宜，每天都吃。然后大面细长条的这个是辣木子，就是在中国很多人吃它的种子的那个辣木子，中国人吃里面的种子，印度人连着皮那样做菜用。有吃辣木子的朋友可以看一看，它原来长这个样子的。后来我们发现了竟然有李子卖，我们怕会不会很贵呀，阿言说会不会有100块人民币那么贵，这还有杏儿。然后呢就说，我说没事儿，咱俩买一个吧，挑一种去买问一下价格。结果最后发现就12块钱人民币一盒，我说那不贵，真不贵，咱俩都买吧，杏和李子我们就都买回家了。周末的时候呢，朋友请我们出来吃饭，很久没有出来吃饭了，今天吃一个韩国餐，感觉看外面这个饭店好像是很高级的样子，里面的装修也是非常的好的，韩国餐厅在印度还是很受欢迎的，这就是我的朋友们，我们阿叔多斯又来了。他是阿言的生意上的合作伙伴嘛，所以一般有这些情况的时候他都会在。这是一个韩国人开的韩餐的烤肉店嘛，感觉还真的是非常的正宗，然后非常的干净，就是这个韩国餐厅里面跟印度的外面真的是截然不同，很干净。这还有这么多韩国进口来的五花肉，真的好贵啊。好了，我先吃饭了，不说了啊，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下期再见。